各位师兄晚上好，金牛羊体随风去，伏虎白尾腾云来，值此新春佳节到来之际，祝愿师兄们身体康泰，吉祥如意，心想事成。生命如尘，时光如水，逝去的一年匆匆而过，总有一些事情让我们心潮澎湃，也有一些事情使我们不断前行。过去的一年，新冠病毒此起彼伏，世界的战争依然不断，水火风灾层出不穷，让我们深深感受到娑婆世界犹如火宅，片刻不能停留。过去的一年，我们虽然有很多遗憾和不足，有时还会懒惰和懈怠，生活工作也有诸多失意，但我们相信心中有梦，灿然若花，经千难而百折不挠，里外险而矢志不渝，方得始终。过去的一年，我们努力精进，奋力前行，只求耕耘，不求收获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共同的目标，念佛持咒，求生极乐，相信未来一定更加美好。借此机会，感恩诸佛菩萨对我们不离不弃，感恩龙天护法为我们保驾护航，感恩管理骨干和义工们为大家无私奉献。新的一年，希望大家不忘初心，牢记使命，精进修行，永不退转。一家人，一条心，一个目标，一股干劲，尽此一生。用心用力，精进坚毅，不负韶华，不负菩萨。同时，我们也要自觉遵守互联网宗教信息服务管理办法，发扬爱国爱教的精神，用我们的实际行动维护国家安定团结，促进家庭和谐稳定。最后，祝愿世界和平发展，国家繁荣昌盛，人民安居乐业，祝大家新的一年家庭幸福，出入平安，福慧双尊，早成正果。南无十方三世一切佛菩萨，阿弥陀佛。借此机会，感谢慧音师兄、金刚般若师兄、不外师兄、飞叶师兄和宣主师兄热心投稿，谢谢。